接下来方程老师要来讲解是第5题的演练1。那说有一个等比数列，如果前5项的和是36，前10项的和呢是48，前15项的和问你等于多少？好，那假设首项是 A1 公比 R， 那前5项的总和当然是可以用公式 R 减1分之 A1 R 的5次方减1，那这个等于36。当然，如果前10项就是 R 减1分之 A1 R 的10次方减1，这等于48。好，那我们发现说未知数有 R 跟 A1， 那我们要求的话，先消掉一个。我2次相怎么样可以消掉？相除可以消掉 A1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就先相除。那除了消掉 A1， 我们发现 R 减1一样也会消掉。好，所以你把它相除，2除1的话，好，这2个消掉，那这个会是在分子，这个在分母。好，那这个就在分子，这个在分母。好，那这个约分等于4/3。那 R5次方减1跟 R10次方减1其实是可以约分的，因为 R 的5次你如果当做 y 的话，那这个就是 y 平方 ，y 平方减1就是 y 平方减掉1的平方。那平方减平方，平方和 a 平方加 b 平，a 平方减 b 平方就等于 a 减 b 乘以 a 加 b， 所以就变成这个就会变成这个其实它是等于 R 的5次方减1乘上 R 的5次方加1。所以 R 的5次方等一下是可以约掉的，这2个可以约掉，所以会剩下 R 的5次方加1。R 的5次方加1就会等于这个约分是4/3。好，那 R 的5次方加1等于4/3，移过来 R 的5次方就会等于3/4减1，就1/3。然后把它带到第一次，好，这里是1/3，然后其他的把它带到这边来。那把这个乘起来，负的2/2，再重过来，好，一下就除以。负的2/2就乘上负的3/2，那就变成负的54。所以这一项这一项是等于负的54。好，那我们要求的是前15项的总和，公式是 R 减1分之首项括号 R 的15次方减1，所以这一项刚才就是算出来了，负的54。然后 R 的15次可以用 R 的5次的3次。那 R 的5次就是1/3，把它带进去，算一算，答案就是52。这是第一种做法，可以吗？那我们要用第2种更快速的做法，但是第2种做法不见得每一种这种类似题都可以用。这种类似题可以用的时候是当它这个5项，这刚好是它的2倍，这刚好是它的3倍。如果是这种，它就可以用。哦，就是说这个是 S2N， 这是 S2N， 这个 S3N。哦，要求已经知道这个其中2项，要求第3项就可以用这个方法。好，第2种解法是这样子的，就是说这3项，什么叫做 S5？ 就是第1项加第2项加第3项加第4项加第5项。这个就是 S5。那什么叫 S10 减掉 S5 呢 ？S10 是前10项，再把前面5项扣掉，所以是从第6项到第10项。那第6项就是 A1 R 的5次，加上第7项就 A1 R 的6次，以此类推，加上 A1 R 的9次。那你会发现这个。如果你把 R 的5次提出来，是不是变成 A1， 然后加上 A1 R 的A1 R 加到 A1 R 的4次，所以这一项跟这一项是一模一样的。所以 S10 减掉 S5 其实是这一项乘上 R 的5次，乘上 R 的5次。那我们再看 S10。下好了 ，S15 减掉 S10是什么？前面15项减掉前面10项，也是剩最后5项。最后5项呢，它是从第11项开始。第11项呢，就是 A1 R 的10次方加，然后第12项 A1 R 的11次方，直到最后第15项 A1 R 的14次方。同样的，这个如果你把 R 的10次方提出来。那它也会变成是 A1 还有 A1 R， 最后也是 A1 R 的4次方，
其实这个就跟它也是一模一样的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是长这样，那这5项就是它乘上 r 的5次，这5项的和，这最后的5项的和是这个乘上 r 的10次，也就是说，这个乘上 r 5次就变它，这个再乘以 r 的5次就变它了，所以它是一个什么等比数列？那这样3个会成等比数列，那我们就把它列出来 ，S5是36，这2个相减，它是48，那是36，然后这个 S15不知道 ，S10是48，这3个要成等比数列，这相减就是12啊。那既然是成等比的话，这一项就会等于12再乘上一个公比，公比是多少？就12除以36，哦，后项除以前项就是公比，所以你这一项呢，就会等于这一项乘上它的公比，公比就是12除以36，所以约分当然是1/3，再约掉就等于4，所以公比是4，那所以 S15减掉48等于4，移过来就得到 S15等于52，所以如果懂了上面下面这件事情，你可以中间的用这个方法在做，非常的快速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他给你的是 S2N、S3N，其中2个，像现在他给的是这样 ，S5、S10求 S15，那就可以用这个方法。好，这里面如果只有一个未知数，你都可以很快用这个方法求出来。看看有没有问题。